悬殊，但他们的心中都早已暗生情愫。而在不远处的港口，一位神秘的男子正悄然而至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海盗船长杰克斯派洛。作为黑珍珠号的前船长，他因遭受船员的背叛而失去了一切，如今已变成了光杆司令。船呢，有是有，就是出了名的快。这下连停船费都省了。杰克此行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计划偷取一艘军舰，然后从叛徒巴博萨手中夺回自己的黑珍珠号，并重振旗鼓。然而，2名英国皇家士兵显然不会同意他的计划，一上岸就死死监视着杰克。与此同时，诺灵顿准将的晋升典礼已经进行。典礼结束后，他带着伊丽莎白到炮台上欣赏风景，并借机向她表白。但伊丽莎白此刻被那件要人命的胸衣勒得喘不上气，导致大脑缺氧，一跟头栽下了炮台。诺灵顿万万没想到，自己的情话竟会让人吓得跳海。此时，不远处的杰克正在与2名士兵